乱了乱了！珠海这个豪宅开发商彻底的坐不住了。就我身后这些海边豪宅，现在比二手房还便宜130多万一套。走，我们一起看看。小区占地面积约10万平方米，建筑面积约33万平方米，规划户数2027户，自带有会所、泳池、商业中心，楼下就是公园和海边。在售户型有96平3房2厅2卫，115平4房2厅2卫，142平4房2厅2卫，163平4房2厅2卫，每平米还带3000块装修标准，现在比二手房还便宜130万一套。欢迎有兴趣的老板实地看房。